大家好，我是你们老师江南。我们本节课的话，来重点讲解这个外滑工具，还有内滑工具，以及我们当前的这个手型工具，还有我们这个缩放工具。这几个的话都比较简单啊，我们花一节课来讲解一下。我们首先看一下这个外滑工具啊，这个工具其实我们用的非常少啊，我们只需要简单了解一下。比如说我当前的话有3段素材啊，比如这里面有3段素材。然后呢，我们在这个画面当中再剪一段素材吧，把它拖到什么地方？我们按住键盘的 Ctrl 键按住 Ctrl 键，就这个我们可以直接插入进去，是不是啊？插到前面。那好，这个时候我们会发现啊，我们现在用我们当前这个外滑工具，我们选择中间部分，我们选择它，按住左右。好，你会发现这个时候我们当前的节目面板上会出现这几个画面，总共会出现4个画面，是不是？我们把它这个取消掉。好，我们可以去移动一下当前这些工具啊，你看一下，我这时候是可以去调整它的啊，但我现在调整不了，为什么？因为我当前这个中间这个素材，你看它两边都有白色三角，说明它到头了啊，没有办法去进行一个剪辑了。我现在把它稍微剪一下啊，我把这个勾选上啊，我们选中这个素材啊，我们按住键盘的 Q 键啊，把它剪辑一下，按住 W 键啊，结尾剪辑一下。那好，这是我们再选择我们的外滑工具。好 ，OK， 你看这个时候会发现，我们就可以看到了，你看到我们当前的话，我们前面就上面2个画面分别是什么？分别是我前面一个素材它的出点，后面一个素材它的入点，你看它们是不动的。我们这个时候控制的是什么？控制的是我中间这个素材它的入点和出点的一个变化。就这样的话，就我可以同时去剪辑它的入点和出点，这样的话方便这2个点能够和后面和上面这2个画面能够匹配上啊，就是我们这个什么外滑工具，就是我们只需要左右去滑动它就可以去进行剪辑很简单。但是我们会发现，我们中间这一段的话，它的持续时间是不变的，它来回去剪辑，但是保持中间的这个素材持续时间是不变化很简单吧？这个很简单。那好，我们切换到它的内滑工具内滑工具的话你会发现刚好相反它这时候剪辑什么？它剪辑的是前面这2个素材的入点和出点，你看没有？我们可以让它滑动但是我们中间这个素材它的入点出点是没有任何变化持续时间也不变化。好，看没有？这就是它们之间的一个区别。像这个命令的话，我们在实际当中用的并不是很多因为我们没有说一下子就剪那么多点我们很多时候还是用前面的波纹编辑工具一个点一个切点一个切点去编辑不会去这样去编辑，是不是？比如说我要剪辑前面切点我们直接按住键盘的上下键就是我们的方向键，你看剪这个切点，我们直接还是用它方便一点切换它，我要剪它，你看我就把这个点跟这个画面对齐，跟它对上，是不是就可以了？然后要剪它呢按住下面就是什么？按住我们这个方向键的下键，然后呢再剪它，再剪这个画面跟它对上，是不是我觉得这样会更加的好一点你同时用它去剪的话，有时候你肯定剪不好是不是？你能同时兼顾2个画面吗？所以这个2个工具我们很少用，但是既然有的话，我们了解一下就可以了。好，我们下面钢笔工具这个我们会花一节课专门去讲这个里面有一些新的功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手型工具。这个手型工具什么用呢？手型工具主要是用来对我们轨道做操作。你看，我们可以对轨道进行一个，当我们这个轨道很大的时候这时候我们就可以对它进行滑动，是不是很简单这个其实很少用它，我们一般也可以直接移动我们当前这个中间你看也可以直接去滑动轨道，是不是很简单吧？然后在这个下面的话有个白色三角，看没有？我们按住不松手切换到缩放工具这很简单，就可以放大轨道放大轨道的话情况下，我们还可以按住键盘的 Alt 键变成一个，你看这放大镜的话变成一个减号，就可以缩小它不按的话就是一个放大缩小就按 Alt 键呢，它就是一个减号很简单就是放大缩小。所以其实本质上就是我们这个滑动条我们可以通过滑动条去移动轨道，也可以通过滑动条去放大和缩小轨道。所以我们习惯还是用滑动条这个工具我们也用的不多。
好 ，OK， 这是我们本节课关于整个内滑工具啊工具组，还有我们这个手型工具组啊它的一些基本的用法，很简单。然后针对我们这个钢笔工具，还有我们这个文字工具啊，我们会花专门一节课去讲解。其实这里面内容很多啊，只是我们现阶段的话，暂时不需要掌握这么多。以后我们学习的动画还有效果空间部分的话，这部分其实也还有很多内容。好 ，OK， 我们本节课的话，我们就讲这么多，我们下节课继续。